大家都辛苦辛苦，都跑跑比赛，能者多劳。不用看我，我安排的比你们更满。怎么不说了？说完了。没听懂啊？这第3点很简单，还是要花钱。大哥，你没事谁给你搞宣传呀？这不都是钱砸出来的呀？以前那些出名的选手和教练都是在圈内，大众不被关注。那现在偶尔有一个出圈的就不错了。这总的来说就是我们东新城未来3年的烧钱计划。可是钱从哪儿来？手机。这是我这2天抽空给你们做的比赛计划，每个人都不一样，仔细看，安排好。国内外的都有，我知道，其中有一些你们过去是不参加的。但很多赛事方举办新的比赛，为了吸引知名的选手，奖金都很高，只不过不算世界排名的积分。大家都辛苦辛苦，都跑跑比赛，能者多劳。不用看我，我安排的比你们更满。辉，我刚才还担心你被关进办公室让人刁难呢。你说我干嘛等你1年啊？非等你回来给自己没事找事。哎，这叫没赛找赛。我是无所谓，反正就当打着玩呗，有钱赚更好喽。可是我退役了。干什么呀？兄弟们挣钱，你想晒太阳啊？喂，给我拿一个。我外婆说，周末想请你来我家吃饭。